那我跟我家人连活下去的权利都没有了吗？你哥有给我儿子活下去的权利吗？有吗？是贾静雯的角色，他的小孩就是被无差别杀人犯杀掉的人，被他哥哥给杀掉了。对，然后我来这里要求人权，你们拿被你们自己践踏的媒体权任意断定别人，观众只有七岁智商，他们可以怪老板、怪观众、怪收视率、怪环境，你们可以随便的拿标签贴在别人身上，哎，可是你们知道吗？你们在无形之中也杀了很多人。你跟我谈杀人？对，我哥是杀了很多人没错，但难道我跟我家人连活下来的权利都没有吗？那我儿子呢？我儿子有活下去的权利吗？这个强将如林，有没有看到？你们这坐在淘汰区，应该庆幸自己没有打进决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就是要碰上他们。你们可以拿标签贴在人家身上，哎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无形之中也杀了人。你跟我谈杀人？对，我哥是杀了很多人，没错。但是我跟我家人连活下去的权利都没有吗？那我儿子呢？他没有活下去的权利吗？掌声鼓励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拳拳到肉，刀刀见骨，有没有看？所以好的戏剧哦，就是可以让人就一直 keep 住你的，哎，舍不得转台嘛。什么吗？我已经特别交代过了，不要拍得太清楚跟明显的地标。你们根本什么都没有求证，你们根本什么都不知道，而且你还说我哥什么事情？等一下，你想要求证是不是？叫强哥出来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就是无良的媒体。这边拍，想求证是不是？来，我问你。从小你跟你哥一起长大，你知道他吗？你们的家庭教育出了很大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你不知道。但你有没有发现，如果你可以早一点发现的话，这世界上可以少多少恨，多少人不用痛，你知道吗？你哥还说什么？他跟你爸妈怎样切割的？有吗？你爸妈是不是有去看他？那你爸妈跟他的相处又是什么？你哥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啊？你回答我啊！好了啦，好你个头啦！继续拍，回答我啊！你们拿你们自己践踏的媒体权任意断定别人，观众只有七岁智商，他们可以怪老板、怪环境、怪观众、怪收视率，你们可以拿标签贴在别人身上，哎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？你们无形之中也在杀人的，杀人！我儿子呢？七岁呢？难道我跟我家人连活下去的权利都没有了吗？你哥有给我儿子活下去的权利吗？有吗？掌声鼓励！哎呦，讲完以后，没想到他后面补那一句话是有力量的。嗯。
你哥有让我儿子活下去的权利吗？我觉得跟三位很厉害，我觉得跟很厉害的演员一起演真的很开心。开心。对，然后因为其实你刚刚看着小雨姐的眼神，嗯，对，你就已经有那个 flow， 你会跟着他的呼吸一起前进。然后嘉奎老师的方式，他反而用一个反拍，然后反而停下来，在应该要我们觉得好像往上冲地方，可是他冷笑，我觉得那我也会觉得很可怕，那我也会想，那我要怎么应变？然后 Sakino 的是，他让我感受到一个爸爸的那种无助，然后他不知道无处安放的那个情绪，所以最后爆炸出来。所以我觉得三个人都有他们自己所处的环境底下讲出来的话跟情绪。他的优势是刚好他儿子刚好7岁，他讲出来。嘉奎老师，哦，嘉奎老师。